街头是来大拿镇，位于大拿一家医院指定妇幼关怀协会，发现到家庭照顾者有一寡问题甲需求，所以除了提供照顾技巧指导、心理协谈、电话关怀、家庭访视来关心甲支持家庭照顾者，另外也提供相关的照顾技术指导甲数额活动，让家庭照顾者因此减少照顾的负担甲压力，避免社会悲剧的发生。该关指定妇幼关怀协会配合中正大学时间银行计划招募，还有训练外工。有的外工本身就是家庭的照顾者，因会利用申请居家喘息，或是暂时由其他的家人亲友来替换照顾，让家己暂时离开原地的照顾情境，出来深呼吸，生活观来合适。服务阿古搞朋友。好，我们在大林深呼吸生活馆，我们长期来关注有关家庭照顾者的议题，所以我们透过社区换工的方式，我们可以让这个家庭照顾者在这个大林的深呼吸生活馆能够获得更多的资源、更多的伙伴的关心。那么这个都是非常一个重要的一个资源，在我们旁边。我们过去都没有好好的在运用，所以我们在这里其实是可以让家庭照顾者能够把他在照顾的过程里面的很多的一些压力在这个地方能够做一些纾压，而且也导入了很多我们政府的长照 2.0 的相关的措施，包括我们对于家庭照顾者的一个团体我们可以透过彼此的一个分享那么也可以获得未来照顾技巧的提升今天刚好是我带慈济医学院的医学生五年级的，他们来社区实习实况的，来实务的做实习的业务。那我今天的课程是安排，最主要是这个介绍深呼吸，他们最主要是服务为民众服务哪一些项目，让他们了解，也顺便了解一下长照里面涵盖又有哪些项目，因为毕竟他们也是刚从学校出来，还不大清楚这正我们在推在社区上推哪些业务再来另一点就是我也会带他们到平岭社区那些老人据点，他们一些我们社区的老人家做哪些活动，跟他们平常的老人家的社交活动，有给他们供应什么？我们政府也在推这一些社区的各项的营造活动，这样子。协会社工师林金怡的表示，协会今年除了办理计划内底的三场照顾技巧的课程，还佫透过时间银行外工的方式，在深呼吸生活馆安排十场以上的家庭照顾者的暑假活动，还佫有多元精灵课程。好，我们深呼吸生活馆是一个家庭照顾者的一个支持据点。那卫福部就是希望一些家庭照顾者能够有时候出来放松，然后当一个聪明照顾者。那我们今天特别办了一些香氛蜡烛的一些制作，那让我们的一些换工自己也能够真能，然后让家庭照顾者可以出来纾压这样子。社区我们需要家访我们的照顾者，去关怀，定期关怀他们，然后也邀请他们参加我们照顾技巧的课程。今年我们有办了一些创新的服务，那也是看到说我们的家庭照顾者，他们其实有的是在偏乡，那有的他们的照顾技巧会比较不足，然后也因为照顾，所以他们减少了跟朋友互动的时间，就渐渐的都在家里这样。我们看到他们有遇到这些困境，这样。用时间换时间，用真心换真心。介关基庭妇幼关怀协会用心安排各种创新的服务，还有课程，交中正大学联手策动助人助己的时间银行计划，透过自助、互助、公助，还有共助，
在地方串联资源，还有力量，建立亲密的人际合作系统，还有社会安全网络，非常值得咱继续关心，还有鼓励。最新新闻中心段阿丁采访报道。失智症是一种病，不是正常的老化，镜头不来记忆退化，甚至会影响正常生活。譬如讲，代志虽讲虽袂记，无头神，情绪无解稳定，个性变甲搞猜忌，物件无去，唔知要安怎找顶顶的镜头。嘉义县失智综合照护模式，提供对体检、早期发现、专精去照护单位一连串的服务。三不五时参加社区的活动，会当预防甲减慢生活功能退化。